多小孩子学习游泳，那很多人呢也会去海里面游泳，那有的时候会出现耳朵进水的情况，那导致部分听力呢就是受到影响。请问师傅，这个是运动本身的一个特性吗？在玄学上有没有什么说法啊？感恩师傅。要看的呀，这个人缺水嘛去游泳呀，不缺水你去游泳嘛，水太多了嘛，你就会有很多麻烦出现了呀。啊，那个是过去有个案例，那个人对不对啊？那个人有个案例啊，比方说啊，这个人在住在山上的啊，他又不缺木，木多的不得了啊。结果多过头了，好了，终有一天被老虎吃掉了，就这样啊。哦，那这个就是有没有和这水里的灵性比较多跟这有关系吗？水里游泳池里有什么大灵性啦？没有什么大灵性的，小灵性有的呀。你要到海里去嘛，就海里呢？海里面当然不能去的啦。我从来不主张的。那很多人有这种。有这种爱好，还有爱好打麻将，还有爱好赌博，还有爱好吸毒，你去啊，爱好。感恩我。因为有这些运动现在不是比较那个流行嘛？流行的东西多呢。流行，小青年还流行吸毒呢，去啊。我跟你说了，有些运动是好的，但是也要看着。你游泳池里游泳我不反对，你一些运动你游到海里去了，上次那个人被这鲨鱼把脚都咬断了，你说叫爸爸妈妈怎么放心啊？是啊。你看澳大利亚海滩一年要是咬死多少人呢？但是照样他们去。对呀，我们这也是啊。